这是一部面容不可用的 iPhone 13，接下来将演示免焊接方案修复面容。首先打开百兆修复助手，将带维修机器使用数据线连接电脑，检测面容组件是否匹配，只有显示匹配才可进行接下来的修复环节。从带维修机器取下面容组件，使用百兆点阵免拆激活模块安装至 DC03 并完成供电，将待维修的面容组件安装至对应座子，点击综合维修界面，点击连接模块，依次点击检测，点击免拆解绑，点击云备份，点击激活，将面容组件取下，与对应型号的排线匹配安装。随后安装至激活模块，点击云烧录，选中点阵码的状态下，点击确认，等待烧录完毕。取下面容组件，安装回原手机，测试面容效果。修复完毕。